花6万块钱就买下了一台当年落地20多万的特斯拉 Model 3的车型啊。这个车的话是6万块钱买的一台事故车，事故发生在左前方啊，左侧的一个偏置碰撞，时速的话摸测在80公里左右啊。左边基本上是已经撞没了，左边大灯、叶子板，然后左边的一套悬挂系统全部得进行更换啊，这个都是不用说的。这个车的话，当时在4S店进行过评估报价，这个维修费用就高达9万块钱，车6万块买的，你说修要9万块钱，那这个车就没有一点性价比了。那当然不可能去选择4S店维修啊，就来到咱们的广州啊，选择了一个拆车界的一个维修方式。我们看一下用拆车界维修的话品质怎么样，然后修出来的话能不能看出来有事故。来到车内的视角，车内的话主要的主副气囊全部已经是炸掉了，然后副气囊炸开的话把接打风玻璃弹碎了，所以说咱们车内就需要更换主副气囊、接打风玻璃、安全带，就这些东西啊，也不是什么大问题。用到拆车界的话，咱们第一就想到了广州的成田拆车界市场，那我们选择的就是一台水炮的 Model 3的车型啊，水炮车。当然这些底盘件、叶子板、这外观的配件它是不会有任何的一些问题的，那我们就直接开拆，把它能用的配件全部拆下来，用到我们的事故车上面去。在广州啥都不多，就拆车界多，那很方便。整一套的悬挂系统，整套移植过去啊，都是原装的配件。这一套全新的应该是要1万多块钱啊，就咱们拆车界的话，才3000块钱就搞定了。好的，我们镜头再次切换到事故车这边啊，因为我们的拆车界已经拆回来了，现在就准备把我们的拆车件整个移植到这台事故车上面去。先将车子开起来啊，现在再对底盘进行组装，组织完底盘啊，车子就能开了。拆掉理想行驶的一些外观附件啊，什么前杠啊、底盘、护板啊，这些都是得全部拆掉，对吧？开起来会存在异响啊。装上我们的左前车灯，这车子就能开了，能行驶了啊，简单的行驶还是没问题的。现在我们将车辆开到了一个维修工位，先对车辆进行一个简单的检查，看一下车辆的一些故障提示。故障提示还是有一大堆啊，这个的话需要一边维修一边再进行故障的处理。咱们先来到车内视角，把车里面损坏的这个主副气囊切拆了进行更换。好的，那接下来的时间就交给我们的南技师啊，他是如何把这台大事故的 Model 3变成美女精品一手车的。修完以后，你还能看出来这台车子有事故吗？
在4S店维修要9万块钱，我们拆车件收个3万块，不过分吧？